大家好，我是民间地道的福建人。今天买了2斤的金桔，1斤5块钱，要用它做好吃的。秋冬季节天气寒冷，特别容易感冒咳嗽，尤其是孩子。今天用金桔做一道专治感冒咳嗽的小零食，一起来看看吧。先把1斤金桔的蒂摘掉。最近正是金桔大量上市的季节。金桔酸甜可口，非常的好吃。先把它倒入盆里，再撒一些清水，然后用手搅拌一下，让每一颗金桔都沾上水。再倒入2勺食用盐，用手把它揉搓一下，把金桔表面的脏东西都揉搓下来。再倒入适量的清水没过金桔，把它浸泡30分钟。泡出金桔里面的苦涩味。时间到，金桔浸泡好了。现在我们把它清洗干净，放碗里。再用流水冲洗一下。然后把金桔的2头切上十字花刀，差不多切1厘米深。切好放盘子里备用。锅里倒入150克的清水，放入150克老冰糖，把冰糖炒至融化。老冰糖虽然杂质比较多，但是它的营养更丰富，而且更香。煮至有密集冒泡泡时，倒入金桔，用铲子把它翻炒均匀，使金桔都裹上一层糖浆。然后倒入250克的清水。再把它翻拌均匀，大火把它煮开，盖上盖子转中小火煮10分钟。10分钟后打开盖子，我们把它挤入一个柠檬汁，期间要经常的翻动它，防止糊锅。再盖上盖子，小火煮10分钟，中途要打开盖子，经常翻拌一下。时间到，金桔已经煮好了，颜色也变得红亮红亮的，这种状态就可以出锅了。生吃金桔外面是甜的，里面是酸的，经过这样熬出来的金桔就一点儿也不酸了，香甜可口，可以当零食食用。秋冬季节天气寒冷，特别容易感冒咳嗽，我们可以多熬一些金桔，放在密封的玻璃瓶里。咳嗽喉咙不舒服的时候，就可以取出1颗放入杯子里，倒入温开水就可以吃了，对感冒咳嗽有一定的作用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点赞和关注哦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。全部喝掉就是了。